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。继刚才的，就是第一次忘记录哦，然后第二次刚刚不小心跳电哦，那个台风就是啊，在整我们这样是不是？啊，不过我还有打到了，卡片太多了，我直接把它拿来吃一吃，我不知道拿来干嘛的，因为进化只需要一张，要打一大堆不知道干嘛。习惯是各留三张左右，因为它基本上可以看到这个都是进化素材啊，因为我只有一只不死族而已，所以应该是用不到了，摆着也是占空间，我把它吃掉了。我一样再来为大家那个示范一下那个新的任务《魔物巢穴之日》哦。基本上我们可以把这个技能确认跟发布到社交网络的功能先关掉。然后这个账号运气还不错啊，今天抽到一张不死的，可以先给大家看一下卡片也 OK。抽到这只不幸的鬼骑士。很可惜我没有木队，不过先抽到 也感觉算不错了，至少还有抽到，总比我大圣账号抽一大堆房，不是大圣账号，另外一个我有三个账号，有另外账号抽到五只房龙，有点夸张。哇，那他的材料，要无头小丑，还要五叶之丑角，应该是每一个不死的都要五叶之丑角。啊、那一只不好打，我刚刚已经打两场都没掉了。啊，现在再为大家示范，顺便解说一下我的打法这样。队友就不啰嗦了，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大圣。因为刚刚讲，现在没有人，大家不知道，所以再跟大家这个解说一下。队伍很普通啊，兽队啊。基本上因为午夜之丑角，它有可能随机。会出现，用神魔队那种真性的方式去打，例如说龙蛋啊，还是就打大剑的那种方式，或者是用龙蛋配上一灯的方式，不是不 OK 啦。像你看我遇到同 CD 的这个，我基本上我第一局就跟大家说再见，要磨很久啊，然后因为他同 CD 一下去就死掉了，所以我建议还是用大圣啊，配大圣。你像兽队来扁大圣，因为我本身血已经超过一万一了，因为如果见习小丑还有这个无头小丑同时攻击的话，攻击力只有8000加3000就是11000，你有大圣减伤基本上是轻松打。只要留意说你的血要回倒是真的。我会选择先打这个血多的，血多，然后不是血多，伤害多的，因为这一只打比较痛，所以我先 K 它。基本上是无所谓的，大圣你要记得补血就好了。但是有时候，在录影的时候或者讲话会忘记。没有，才攻击力才5000多而已。配大圣的原因是很简单，减伤、破防，这大圣的优点。这关卡我可以，可以这么去判断，它是用来就是给大圣打的关卡。基本上大圣好友只要有一个就可以了。当然是说，问题是说，如果你有时候要同时刷，像我现在刷第三场，我就得自己账号要再重开一次这样。好像 CD 现在还没好，还六回合，就先不急着出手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大圣的账号的话，也可以私讯给我，我可以就是借给大家用一下这样。因为我本身没有氪金，所以格子也没有扩啊。所以就是不过借账号给大家刷一下是没有什么问题啊，只是很抱歉就是
反正没有氪金，没有花，就是不会再花石头去扩充好友，因为好友主要的就是会留比较多，啊，如果像一些比较少用的，我可能就留一只两只这样。然后配大圣，哦，再就是要跟大家强调一下，就是因为它可以破防，哦，然后再来它可以减伤，哦，这是大圣的优点啊。像这种就是一次秒掉，哦，不用跟他们客，不用跟他客气的，说真的。哦，因为你这边慢慢打是浪费时间了，不用破防啊，因为我有2.5倍的兽队就很够用了。哦，午夜之丑角攻击力15000啊，100000万哦。假如你在战斗中遇到他的话，他攻被他打大概6000哦，有大声的话6000哦，再配上转心虫，打起来很轻松。哦，这时候这两只就不用指定了，哦，就指定这两只其中一只啊，这两只同CD，所以我先扁他。哦，不要看这个，有时候好像很轻松，啊，有些时候你一个动作就关系的会不会被 KO 了。打是都还蛮轻松的，只是要注意一下而已。哦，有人用一些像是光弹队伍、木油队伍，其实都可以，只是风险比较大。因为如果在中途某一场遇到的话，你耗完，例如说第四局遇到无叶之丑角，最后一局又遇到，你可能没办法马上把它 KO 掉。像你看，我现在有大圣减伤，下一回合这个骷髅头已经出现了，大家有看到吗？哈，哦，这个不啰嗦，不是开绝招，是开补血就给它补下去了，不然在这边被 K 掉实在是糗大了。因为我也懒得去算血量，我就直接打就对了。哦，所以风险蛮大的，啊，毕竟可以看到我用这样的队伍，都还会出现骷髅头了。哦，当然我就直接先把一只 K 掉，预防自己出包的情况发生。哦，这我是目标是秒杀掉这两只。哦，你要省时间就是这样打，啊。哦，这时候我再存个5CD就回来了，因为我的那个宠物，我的卡片都是 CD5的。哦，至于技能怎么练的部分，可以上八去搜寻，我有一篇文章。叫做技能升级其实很简单，那个可以给大家参考一下。好，在这边就不多加解释技能升级的部分了。哎，会不会太大力？哦，还好，忘记看力道了，出手太重。哦，有都吸力好了。那就可以直接把它 K 掉了。好像只要这一关你遇到丑角，在下一关就又是丑角哇，真的当场打那边，敌意25耗的还蛮凶的，所以最好是找稳定一点打法。一样用全体攻击，这样我是觉得这样最快了，对啊。然后像这个就先我会先打 CD6 的，因为 CD2 的我一定 K 不掉。哦，可以乱转都无所谓了。啊，注意骷髅头有没有出现？因为乱数的几率太多了。因为如果25体力耗在这边太浪费
那么大声减伤之后打，你会觉得就是没什么感觉。其他对我来讲，就是没有被打，如果同 CD 被打会比较痛。但如果你技术很好也是 OK 啊，就是看个人的喜好来打。这个人不一定有受罪。哦，配一根也是可以，可是我觉得太慢了。我觉得还是就是前面被攻后面被大声的队伍，这样就完美了。所以转心就靠各位的技巧这样。哦，控场虫，像我假如在第四局哦可能遇到了我们放掉了，至少控场虫还可以控三回合。那我 CD 级的话还 OK 啦，就是慢慢跟他耗，因为有三只转心虫嘛。所以重点是回复力啊，因为你有大圣跟黑狗去配的话，就是回复力，其他的就不考虑了。哎呦，破防下去基本上都是秒啊，这个就解释了这样。奇怪，我打了三场都是掉小只的，运气不是很好。哦，金子还不错，2000。以上打法的心得就是供大家参考。哦，如果有问题也可以留言给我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